亲子用品网店 BabyClan 因为售卖尿片套票期货，但系冇货又唔安排退款。海关上个月就收到216宗个案，欠款合共大约230,000。13个市民早前入禀小额钱债审裁处，向 BabyClan 追讨合共57,000，其中7名申索人上个星期二被裁定胜诉，获得赔偿超过29,000。债权人之一嘅谭浩然星期二入禀高等法院，申请 BabyClan.com Limited 清盘。根据司法机构嘅网页显示，案件排期喺8月30日进行清盘聆讯。BabyClan 嘅女董事同埋男高层早前涉嫌违反商品说明条例被捕，并且获准保释。